身为光明区区委书记的我，刚上任就进行人事大变动，将丁义珍的亲信全部架空，让丁义珍感觉到了前所未有的压迫。开完会后，孙连成来到办公室，我把筛选过后的名单交给了他。这些你对接一下，让工商税务给他们尽快办理登记手续。这是刚谈的，他们全部都落户光明区，税收减免等各类优待都没有，几乎带不来就业和其他方面的增长。他们只设立分公司纳税，说难听点就是只有征收税款变多，我们区政府的财政会宽裕一些，就业岗位略等于零。那也挺好的，财政宽裕了，我们各方面也好开展，区里的各方面发展也好落实。陈晓辉拿出另一份名单递给孙连成，不止，我这里还谈了几家科技型企业的入驻意向，同样的没有优惠，项目落地你去谈就行。我就是一个要求，税务、工商加急审批，这个月我就要看到他们的纳税额统计。这马上年底了，今年年底的决算，各单位明年的预算编制你多上心，没必要的支出直接砍掉，你肩上担子不轻。这个政府项目的结算，你把你认为没问题的给我，其他的项目我谈了家审计公司和第三方检测机构，整体工程质量验收合格且审计没问题之后再说，不然我心里没底儿，这次没法签。近几年的工程项目一直丁义珍负责，全部第三方检测没问题，这验收恐怕完全合格的怕是有点难。丁义珍那边，你让他们来找我不就完了吗？上头有压力我负责扛着，具体落实实施的方面你负责，功过谁的就是谁的。你觉得行以后所有事都照这个模式来？这承包商的成分可是复杂的很，您还年轻，能走得更远，压力太大就给我扛着吧。我从村里出来，能到今天这步已经很知足了。复杂的看不上区里的这点边角活，你放心踏实的为光明区努力，原则内的一切问题我给你兜底。孙连成郑重地说了声好，而后出了办公室去努力当牛马去了。孙连成被压狠了，鸡毛权力不给又背锅，又干这又干那的。现在在陈晓辉这儿一切释放，正常的区长权力无障碍行使，工作区委支持着干，并且很明确的正直区长没升官，但是干得舒心，比丁义珍手下干活舒服多了。新选的刚秘书穆云帆随即走了进来。穆云帆今年26岁，去年研究生毕业，通过公务员考试进入光明区政府办。陈晓辉再三考察，调入区委办担任秘书。书记，分局的程度程局长过来了。让他进来。陈书记，您有什么指示？上次你来，我和连城区长准备出去，也没和你细聊。今天你把区里的公安工作做个大致汇报，我不要听成就，只听困难和不足。区里的治安情况整体平稳，主要在于经费和市局支持不够，各项经费在各分局中排名都是靠后的，装备老旧，甚至说加班补助都拖，这里面有我的问题。市局赵局长对我可能有误会。市局不市局没多大影响，市局差额拨款不给，区里也可以解决一部分。你回头打个报告过来，我看看还有什么问题。还有就是旁枝末节的事情就不用讲了。今天让你过来是2件事要你去办，联合工商、安全、消防组成一个联合执法队伍，严查辖区的倒卖私油、企业违规存储成品油的，易燃易爆危化品经营企业的存储场所不合规的。您是说大风厂？据我了解，就2、3台车，又没有成品油销售许可。那他大风厂里面的20吨的油料仓库是做什么用的？是私下倒卖无照经营了，还是强行给货车司机冲抵运费？查一查，给我关停取缔他。明白，我今天就办，最晚明天就能取缔。手段柔和点，能提供合法购买发票的按原价回收，后边给实话就行。另外，你当这个分局长多久了？2年多了。2年多也够。不过据我所知，你胆子可不小，有的事干不得，知法犯法的事儿，在没造成大的后果之前收手还来得及。好好的做好公安局长，别扯那些歪门邪道。程度前半段听得还好，但是陈晓辉后边的话冷汗直流。陈书记，您办事儿别那么没脑子，跟这堆烂泥竟干不着4、6的活，有谁会在电话里谈不该谈的？陈书记，我这也是没办法，我一个小人物想出头太难了，得有贵人提携。可是贵人提携不是白提携，